据悉，歌手林宥嘉年初与丁文琪登记结婚，5月特地到日本轻井泽举办婚礼派对，6月底将会在台北举行正式婚礼。6月8日，小两口的喜帖曝光，设计师聂永真在社交账号抛出3张照片，只见桌上摆了一叠喜帖，一旁摆了一些装饰用的干燥树叶。在他的巧手下，喜帖经由灯光折射后，会呈现树叶纹路。独有的森林系浪漫设计风格和小两口森林系夫妻的形象相当吻合。丁文琪看到后分享 po 文，写着知名的红歌星 AKA 歌王 AKA 我先生的喜帖好美啊，粉丝也是一阵惊呼，真的好美。